大家好，我是喵妈。这一桶是2个半月前堆的鱼肠干肥，现在我要取一点出来做底肥，准备再种一季莴笋跟生菜的。来看一看这些鱼肠肥，上面的已经腐化了。看看，还有一些白色的菌丝，看起来还不错。但是这样子挖开之后，还有一点点味道，估计还没完全发酵好。这一箱土之前是种大白菜的。大白菜砍掉了之后，泥土我翻起来晒了3-4天时间了。先装一些泥土出来，这样子比较方便开槽埋肥料。本来还要拌一些羊粪在里面，泥土会更加松软透气的。但是天快黑了，我就没有拌羊粪了，直接倒上鱼肠肥。鱼肠肥里面有谷壳炭，谷壳炭的松土效果就非常好，只是谷壳炭一次不敢放太多了。看看往下面一点的这些鱼鳞都还没有完成孵化，正在孵化当中。越到底下的鱼鳞就越还没有孵化了，所以时间还是有点不够的。这个是花生饼肥水的渣，也倒一些进去。鱼肠肥主要是钙磷肥，骨壳炭就是钾肥，这个花生饼肥就是氮肥。我的地重查了这么多年，一定要把肥料补全面了，菜才能长得好的。而且我的土全部都是田园土，埋一些有机肥进去，泥土会更加疏松透气。重查的地最怕的是缺树跟泥土板结，一旦有了这些问题，菜就怎么都种不好的。来看一看这一箱土，当时种的时候只埋了一点羊粪做底肥的，肥力严重不够。不管怎么给肥料，这莴笋长到后面长着长着就长不好了。但是这一箱是埋过鱼肠肥的，就比刚才那一箱要长得茂盛很多了。这个小箱子之前就是种芥菜的，芥菜也砍掉了，泥土也是翻起来晒了3-4天的，现在给它也埋上鱼肠肥。鱼肠肥埋进去之后一定要用泥土盖好，然后盖好了之后要过几天到个把星期再去种东西，这样子就不容易招虫了。但是如果直接埋上就种东西或者是浇水，就会很招虫子的。没用完的鱼肠肥也要用泥土给它盖回去，不然也会招虫的。埋好了之后再给它全部盖上薄膜，这样不会淋到雨，也不会被我家的猫挖起来。看看这些菜苗一直都还没有地方移植呢，都已经爆盆了，还要等上几天呢。 OK， 拜拜。